好，首先那个多多、黄义慈小朋友来跟大家打招呼。大家好，我是多多。可爱。到贝儿了。大家好，我是贝儿。贤淑，好会哟，你们两个。那新年到了，我们首先请小朋友们来说说自己的愿望，好不好？贝儿，你新的一年有什么愿望？你跟我说说。嗯，可以说不要穿短裙，穿长裙。哦，你想穿长裙是吗？你喜欢穿长裙。然后妈妈就会说不要穿衣服，穿长裙。妈妈让你不要穿衣服。是在吐槽妈妈。哦，是妈妈要。因为妈妈每天说穿裙子上学不方便啊，做活动啊，咱们穿裤子好吗？长裙子不方便，穿短的好吗？你喜欢穿长长的裙子是吗？这是你的新年愿望。还有别的愿望吗？好实际哦。还有别的愿望吗？让我长成长头发。长成长头发。所以你要穿然后剪也剪不掉。剪也剪不掉的长头发。就一直长。一直长。所以就像公主那样有长头发和长长的裙子，对吗？嗯。多多，你的新年愿望是什么？让妈妈再要一个宝宝，这样就有三个宝宝了家里。你有这个愿望，你妈妈造吗？你没有特别跟她说是吗？这该不会也刚好也是我的愿望是吗？我想要那个愿望和让爸爸妈妈、爷爷奶奶、姥姥姥爷、妹妹，他们都一直都健康，都可以一直都不死。好感动哦，贝尔，我们再想一个愿望吧，贝尔。就除了那个。除了头发一直长长剪不掉，说吧，说嫁到一个王子。永远在一起，永远在一起。请问那个在《爸爸去哪儿》几个小伙伴里面有没有王子？爸爸，爸爸像王子，爸爸。所以只有爸爸像王子是吗？嗯。你要求好高啊。